白树它这么会享受啊！啊，趴在松松软软的土上面，悠哉又悠哉。啊，那么大一坨岩石。嘿呀，嘿，昨天小猴办生日，我出去了一天。听我妈说，昨天小黑一天都没吃东西。这家伙不知道这是什么原因，身体不舒服。你干嘛？又用头来盯我？那傻狗子昨天应该是前天晚上我出去的时候就已经把它给放了。这家伙，本来我是想多关他几天禁闭的。不知道前天晚上跟昨天晚上有没有去牧羊，应该也不会。你这羊肯定会赶回去的。因为昨天晚上我刚回来的时候，他就在这个地方，在那个推车那里，在那里报警。来，狗东西。你什么意思嘛？啊，你什么意思？啊，馋鬼！妈的，他的脖子跟头一样大，真的，胖猪，哪里跑？啊，你晒着太阳吧，等会去吃东西。来，今天赶羊又失败了。大咩带着他的孩子在屋旁边吃了，本来都已经赶上去了的。我去稍微看一下这一群，挡一下他们的路。结果大咩就带着他的孩子直接回去了。难顶啊！小黑这家伙，我昨天晚上回来的时候，我妈说小黑昨天白天一天都没吃东西，然后昨天晚上也不吃。我以为今天情况会好一点，但是今天早上拿了一些对于狗而言那真的是特别好吃的，因为昨天刚好是我二姨的孙子过生日，然后我妈去吃饭，然后带了一些剩饭剩菜，什么鸡鸭鱼都有，但是小黑也还是不吃。今天下午然后跟我放羊，在这个里面睡了一个下午，刚刚才醒，也没见他去找草药吃，不知道啥情况，反正精神有点萎靡。嘿呀，快点好起来，嘿呀！一点都不活泼了。本来每天早上他第一个在那个床头那里当嘤嘤怪的，今天早上看到我他都没什么太大的反应。哎，快点好起来，小黑。那上面的羊叫声好凄惨啊！但是属实是离我太远了，不然我还是可以去帮忙看一下。还在那个山上。哎，有时候这些小羊真的是，有些那种不会跟着母羊走的，就特别糟心。这声音我听着都糟心。小黑应该是自己在找草药吃的。
吃了一点点。不知道他是不是先前吃错了什么东西，就我没在家的时候。看到他这么精神萎靡，真的难受。小黑又换了一个地方吃草了，这里有蒲公英，自己种的，然后还有其他一些野草以及鱼腥草也有的，不知道小黑会不会吃。没关系，你找草呀，不用管我。感觉上好像比上午的情况要好了一点点。嘿，嘿，尾巴都不想摇了。哎，那继续找点什么草吃，他还在寻找。我有点怀疑他是吃了我去小伙伴那里之前的那只死老鼠，那只老鼠已经有点腐烂了的，真怀疑是因为他吃了老鼠的原因。如果他吃了一些什么药啊，那他应该就不会是这种情况，可能会直接GG了。下班，正式下班，把鹅老板也赶回去吧。这鹅老板还舍不得回去，还是白手套，懂得享受生活啊！你倒是真的挺会享受生活啊！现在连送我去放羊都不送了，懒成这屌样了啊！一说你还一只耳朵竖一只耳朵打着是吧？你个狗东西，懒东西，好吃懒做啊！你好吃懒做就好吃懒做啊，千万不能去干坏事，你知道吗？说他还把眼睛闭起来。